技术最牛掰的一个车展。我们这个车作为原款的车啊，这个自主研发的一个车参与了这个自行车展，可有好多老外围着我们那个车看了，像野牦牛啊，基本上都是一些的这个农场主家里有农场的喜欢看啊，或者是一些猎人喜欢打猎的，去山上玩的那些人喜欢看野牦牛。河马的话就是有很多宝妈看。大家都知道，在国外的话是电动车是不能合法上路的，电动车是有专码电门的，在国外的话是属于机动车，它是不能走非机动车道的。所以这也是外国为什么不骑电动车的一个原因。像宝妈的话，一般都开车，但开车的话停车费要钱，而且停车的话也是开车的话比较堵车嘛，他们就愿意骑着这个半岛式的一个助力车，带着小孩接送小孩上下学啊，家人们。欢迎来到我们这个直播间啦！在北京，这种车是违法的，不让上路是吗？北京3环以内是不能任何三轮车，甭管你是这个人力的，还是助力的，还是这个纯电的，3环以内是不给骑的，但3环以外是没有关系的。不要去城市里去骑，没意思，你就得去山里面转悠啊！红绿灯太多了，你骑的不得劲儿。我就最讨厌在这个城市里面去骑行了，在川藏线的时候，天天在拉萨的时候，高原反应不适嘛，天天嚷着说要回苏州吃小龙虾。其实回苏州以后，真的是特别想念西藏，想念川藏线，坡多啊，没红绿灯，骑着得劲儿。欢迎来到我们这个直播间啊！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这个评论区里边留言了啊！而且呢，大家想去试车，对不对？刚刚这个家人在北京啊，这个说咱们那个车是违法的，没关系，你可以让我们那个客服给你拉到北京的粉丝群里面去啊。北京可以有老多粉丝群了，老多骑友了啊。怎么去联系客服呢？可以点击我们右下角的这个小黄车，小黄车点击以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客服的标志。点击这个客服的标志就可以联系到他们了，直接发消息，让我们那个客服呢帮您去找一下这个试车点的位置。这个车特别好是吗？我看您的这个名字叫做骑领行者是吗？应该是一个骑行的爱好者。我看您也是玩公路的，小兔我以前是玩公路的，我就问您个问题，我看您这个名字是秦岭是吧？骑2轮车爬过秦岭没有？骑有没有？这个大哥有没有爬过秦岭？小兔我呢骑公路车的时候呢最讨厌爬坡了，你让我骑2轮车爬秦岭。不可能去的，这辈子打死我都不可能去的啊！但骑我们那个车就能轻轻松松上秦岭，而且刚刚这个有一个骑友问我，咱们这个车能不能这个北京能不能骑？就是有一个北京的骑友叫做 David， 叫做大卫啊 ，David， 对不对？他呢就是骑着咱们那个野牦牛，一个人独闯秦岭，勇闯秦岭，还带着行李呢啊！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进粉丝群去找他要那个视频，特别得劲儿啊！骑咱们那个车的一个骑友平均年龄是在67岁。年轻人骑咱们那个车真的很少，因为没有时间嘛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这个30多岁、20多岁的这个年轻人觉得咱们那个车不值，就是因为他们还没到年纪，就想骑一辆竞速的车，是不是？像公路车，它就是竞速的车嘛，就想玩公路车，玩公路赛，倍儿有面，是不是啊？帅拉风。但是其实老了以后呢，就会发现那玩意儿呢，骑不动了，60多岁骑不动了。我们的骑友里边呢，也不乏一些年轻的时候特别热爱骑2轮的，但年纪大以后呢，家里人不给骑了，因为2轮车呢就容易摔嘛，而且呢是有一些骑友呢，他们骑公路车的时候，下雨天把锁骨都摔断了的啊，都有的。所以后来呢，也是机缘巧合之下认识了野牦牛，从此不着家，从此不着家啊，家人们，爬坡王是吧？对，但是呢，我叫爬坡王啊，爬坡王，爬坡手。欢迎来到我们这个直播间啊！其实说实话了，以前呢，我骑公路车的时候就觉得。刚开始我是瞧不上咱们那个车的，说实话，我真瞧不上野牦牛和河马这种3轮车。我当时真的是可傻叉了，觉得自己可牛掰了，对不对？2轮公路车，2万多块钱，碳纤维车架、碳纤维轮组，这个电子这个链条这个传动套件，2万多块钱值买啊！骑着这个车啊，这个多帅啊，摇车。结果呢，摔的最严重的一次呢，这个主播我呢是摔成了这个脑震荡的啊。后来呢，这个就算我是摔成了这个脑震荡，我看到咱们那个车的时候呢，也是不屑的，因为咱们那个中国的骑行圈呢是有鄙视链的，助力的3轮车是在鄙视链的最低环的。但是没有关系啊，您认识了这个车，了解了这个车，就不会这么觉得了啊，家人们，欢迎来到我们那个直播间啦！我就在骊山山下是吗？天天爬骊山是吗？说到这个爬坡，我来带你们去玩一下啊，带你们去玩一圈。野牦牛爬坡的真的是杠杠的。您要是想自己出去玩呢，您就可以骑着咱们那个野牦牛去。河马是带座的啊，它不能越野，它能这个爬坡也很牛掰。像我们今年骑川藏线的时候呢，就带着这个河马去的。但如果你想去越野，是不是想要自个儿出去玩，自个儿爬坡的，来看这个车，
王炸野牦牛啊，嘿嘿，带您骑咱们那个车去越个野，行不行？在越野之前呢，记得去调节一下我们那个车的一个座椅啊，座椅是左右横向拉伸调节的，确保您的这个重心呢一直是处在比较低的一个情况哈，不然的话你去越野重心比较高，容易翻车。哎，座椅调节好之后呢，走着带你去越个野啊。哎，不对，助力忘开了，助力忘开了啊。这个车呢是有9档的力矩助力档位的，也有9档的机械变速，9981，它有81种踏频模式供你去选择啊，家人们。什么是踏频？踏频就是你的腿踩踏我们那个脚踏子的频率啊，家人们。带您去越个野，走路。现在呢，我这个助力档位呢还是比较小的，越野的时候你想劲儿更大一点，直接上3驱。这也是为什么那些这个前驱后驱的这个汽车不能去越野啊。越野的车一般都是4驱车，4驱车啊。来，这个车3个轱辘都带动力啊，都带动力的啊，3轮驱动的双电机3轮驱动的一款车。现在呢，我把咱们这个车呢是骑到了一个越野的坑道这边的啊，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昨天有点下雨，坑里边有点泥泞是吧？没关系，环境越恶劣越能凸显咱们这个车的一个性能。话不多说，走你啊，家人们，能不能越野？这个大家呢和这位家人您看好了。家人们可以帮主播点点赞啊，点点赞，免费的赞呢点起来，来，骑到这个坡底下来啊，不然您得说我是冲坡冲上去的。来，看好了，话不多说，3、2、1，走你！你好呀啊，这个车是没有转把的，我把咱们这个车启动起来去越野，也是靠我脚去蹬它的，稍微的给一脚劲儿，咱们这个车就能轻松的干嘛？越野啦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轮胎那么粗啊，轮胎那么粗，我就想看看河马越野是吗？河马是带人的车，它不适合去越野。带人的车它的一个车架几何和野牦牛是不一样的啊。整个车的重心，像我们野牦牛，整个车的重心是比较偏低趴的，所以它就更加的适合那些恶劣的环境。像我们那个野牦牛是正川和反川的饼叉叉的，饼叉叉是3个地方，不是一个地方啊。饼叉叉是茶瓦龙、这个茶余还有丙中路啊，这3个地方路特别烂。像我们野牦牛是正川和反川的饼叉叉的，河马是带人的车，它重心比较偏高一点，越野比较危险，长途旅行是没有问题的，爬坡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家人们。这是野牦牛几呀？这个是野牦牛2代啊，2代，有倒车的是2代，没有倒车的是1代。这个车它的一个扭矩是很大的。哎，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野牦牛1和野牦牛2的一个区别哈。野牦牛1呢，以前是2个电机，它也是双电机3轮驱动的哈，是2个500瓦电机。新一代的野牦牛呢是升级了750瓦的后电机啊，它的一个动力会更足，爬坡道起步的时候呢会更加丝滑一点。但是跟大家说一下，市面上有一些这个山寨我们野牦牛的厂家呢，说是这个前后电机1000瓦，什么前后电机750瓦，没用，并不是说电机功率越大，它的扭矩越大哈。虽然说我们这个电机功率呢，给大家用的是这个前后2个，一个500瓦，一个750瓦的，但它那个扭矩是很大的啊。不信的话，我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车爬墙啊。这个车多少钱？这个多少米是吗？可以看一下我们右下角有一个小黄车啊，点击这个小黄车，右边呢有一个客服标志，去联系我们这个客服，获取这个11月份的一个优惠活动啊，家人们。这个车它是可以爬墙的，野牦牛它是自个儿玩的车啊。这个21爱吃肉是吗？这位家人，野牦牛后面是个货篮子，你想带人后面可以改装座位，可以跟我们这个客服去说一下啊。不喜欢货篮子可以改装座位，但是呢，一般喜欢我们这个野牦牛的都不会改装这个座位。野牦牛你这么一改，不就成母牦牛了吗？是不是啊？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野牦牛的一个这个一个爬墙的一个能力啊。在其他家的这个直播间你是见不到的啊！来，3、2、1，爬墙走起来，看到没有？你的腿呢，稍微的给一脚劲儿，咱们那个轮子就能自个儿顺着这个墙往上跑啊，家人们。哎，跟大家说一下吧，啊，家人们，这个车这个测试呢，自个儿不要玩啊。这个车的一个发力点呢，你没找对就不要玩这个测试。您以为我是用腿去驱动它的，用腿把咱们这个车登上墙的？真不是这样子的啊，是您的这个肚子核心收紧，腰腹借着我们这个靠背，用腰腹力量去发力，就能让去实现轻松的上墙啊，不是你这个腿去蹬的啊，家人们。语音跟你说呀，不识字儿怎么问？来，我教您啊，可以点击一下我们右下角的这个黄色的这个车子，看到没有？唯一一个黄色的这个东西啊，图标这边呢，哎，一个四方方的一个图形，点击最右边这个图形，
啊，直接的给他去发消息就可以了啊。拍摄这边可以拍摄这边呢是可以长按它是可以录屏的啊，这样跟他聊天就可以，家人们。欢迎来到我们这个直播间啦，很方便啦，嘿嘿。车子能跑多快？能跑多快看您腿，自行车能骑多快全靠腿啦，是不是啊，家人们？哎，上墙看过了，家人们，再来给大家看一下咱们这个车爬台阶吧，行不行？爬个台阶给你看一下啊。说实话，我们这个车爬台阶真的是易如反掌，轻轻松松。不信的话，主播现在拐个弯儿，哎，拐弯儿转角遇到台阶啊，给你去演示一下。以前呢，我们这个车呢爬台阶呢，野毛